来来来，咱给花胖来个小青蟹玩一玩来。啊，走了您嘞。哎，还没落地呢。哦，上来先把钳子给人卸了啊。好像在这夹啥呢？哎呀，蟹黄都是给夹出来了。我这又一口干掉腿了。哎呀，爆头！哎呦哎呦！哎呀，夹嘴唇了。大哥，你慢点儿的。你是真不怕疼吗？夹嘴唇没反应呢。哎呀，又夹腮帮子上去了。真没反应啊，这是啊！还吃呢，还吃呢，心真大呀！你这一点都没有痛觉神经吗？大哥，给我们报个头吧。进来之后，这螃蟹没反击呢，上面咣咣咣啷给造了。哎呀，这个螃蟹钳子也造完了。来吧，直接一口给它爆了，能不能？漂亮！哦，还知道掀壳呢，玩的挺洋气啊！成功拿捏，小青蟹一个。